庄子最厉害的7种思维，读完真的不一样。不读庄子，不知世界之博大，不晓人生之通透。历史上无论帝王将相还是诗人墨客，都把庄子当作修身的秘籍，反复揣摩研读。庄子不只是一个思想家，更是一个看破人性、看透世事的智者。在那个礼崩乐坏、诸侯争霸的时代，唯有他独与天地精神往来，谈逍遥，论天道，悟人心。他的文字看似缥缈，实则锋利如刀；他的思想看似超脱，实则藏进人生谋略。今天我们一起探讨庄子最厉害的7种思维。这7种思维不仅能让你看清人性，更能让你在这复杂的世界中活得通透而从容。1. 无用之用思维。真正的智慧是懂得做个没用的人。庄子说过一个故事，有个名叫石的木匠远赴齐国，看见一棵被当地人奉为神树的栗木。那树高大无比，枝繁叶茂，连阳光都透不进来，万民纷纷前来祭拜。可这位木匠却看都不看一眼，只是轻叹一声，继续赶路。弟子不解，问道：师父，这么一棵神木，怎么不多看几眼？木匠淡淡地说：它没用，做船会沉，做棺材会烂，做器具会裂，做门会扭曲。正因为一无是处，所以它才能活到今天。这就是庄子的无用之用。一棵树因为没用反而长久，一个人因为低调反而安全。世上多少聪明人因太锋芒毕露而折损，多少有才之士因太计较得失而焦虑。庄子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大智慧是懂得适可而止。有时候你的不争反而是最大的争，你的没用反而是最深的谋。道德经说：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。懂得留白，懂得装糊涂，这本身就是一种顶级的生存智慧。2. 大鹏思维。真正的高手都懂得蓄势而发。庄子笔下的大鹏一飞冲天，直上9万里。可在那一日之前，他曾忍耐无数岁月的平凡与蛰伏。水浅浮不起大船，风力弱拖不起巨翼，所以大鹏要等待，要蓄力，要借东风，扶摇而上。李白说：大鹏一日同风起，扶摇直上9万里。但这一日是1000日的积累，是万日的沉默。诸葛亮出山前10年苦读兵书，韩信忍辱负重多年，曹雪芹穷困潦倒中写完《红楼梦》。真正的高手都不是急于出头的人，而是能熬的人。正如菜根谭所言：伏久者非必高，开先者亵渎早。耐得住寂寞的人，终会在众人惊叹中一鸣惊人。记住，风起之前是漫长的无声沉淀，爆发之前是无数次的自我打磨，厚积薄发，从容出击，这就是大鹏思维。3. 疏于思维。别把别人的幸福当成你的标准。庄子与惠子游于濠梁之上。庄子说：你看这鱼游得多快乐。惠子反驳：你不是鱼，怎知鱼之乐？庄子答：你又不是我，怎知我不知鱼之乐？这场辩论看似诙谐，其实藏着深意。人生的烦恼大多来自于比较，我们总在用别人的幸福来折磨自己。看到别人有车有房焦虑，看到别人事业成功羡慕，看到别人笑得灿烂就以为他们没痛苦。可庄子告诉我们，生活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你永远无法真正理解别人的世界，别人的快乐不属于你，你的生活也无需被别人定义。东晋名士殷浩曾说：我与我周旋久，宁做我，这才是真正的自由。人生最好的状态就是不比较，不嫉妒，不模仿，做自己。4. 鸢雏思维。不与烂人争，不与俗世斗。庄子去拜访梁国宰相惠子，有人举报说庄子要来夺你的相位。惠子惊慌失措，派人3日3夜搜捕。庄子见到惠子后笑道：南方有鸟，名曰鸢雏，非梧桐不栖，非炼石不食，非清泉不饮，
而猫头鹰守着一只烂鼠，还怕别人抢。现在你就是那只猫头鹰啊！庄子的话一针见血，许多人终其一生都在死死护着那点烂鼠般的地位、权力、虚名，可这些东西不过是腐肉一堆。庄子宁愿做那展翅高飞的鸢雏，也不愿做守着腐肉的猫头鹰。真正的智者不争不抢不媚俗，他们的野心不在他人头顶，而在九天云上。名利场里，人争我夺，尘土飞扬。唯有跳出这场角逐的人，才能真正看到天地的辽阔。5. 河伯思维，永远别高估自己。秋雨连绵，百川汇入黄河，河水暴涨，河伯自得地以为天下之水尽归于己。可当他顺流东行，见到北海时，惊叹得无言以对。他终于明白，原来自己不过是一条支流。这就是河伯见海而自残。生活中有太多人被一点小成就冲昏了头脑，刚赚点钱就轻视他人，刚得点名气就目空一切，殊不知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朱元璋曾重用胡惟庸，可胡惟庸自命不凡，结党营私，最终被灭族。人生最大的愚蠢就是自以为是，山不争高自成峰，水往低处终成海。真正的强者永远谦逊，越有实力越懂低调，越有底气越懂温和。6. 庖丁思维，顺势而为，事半功倍。庄子笔下的庖丁宰牛，手起刀落，行云流水。梁惠王赞叹问：你技艺为何如此精妙？庖丁说：刚开始我只看见一头牛，现在我看到的是结构，是纹理，是气。他不靠蛮力，而是顺势而为。关节有缝，刀刃无后，刀行于缝，游刃有余，这就是道法自然。很多人失败不是因为不努力，而是太用力，越拼越乱，越执着越痛。庖丁的智慧告诉我们，人生最好的状态是顺势，是通透，是心有数。苏轼说：着力极差，过犹不及，凡事过度用力皆是强求，做事如解牛，生活如行刀。懂得留余地，才不会崩裂；懂得顺势，才不会劳累。7. 斗鸡思维，最强的人往往最沉静。庄子讲过养斗鸡的故事。鸡刚开始好勇斗狠，动辄鸣叫，稍受刺激就暴躁不安。可随着训练的深入，它逐渐平静沉稳，面对挑衅也不动声色。等到最后，它已如木鸡般沉默无声，却无人敢近。庄子说：此鸡可与敌矣。真正的强者不露锋芒，不争一时之气。曾国藩深知树大招风，功成身退。孔子懂得君子藏器于身，待时而动。锋芒太露者必早衰，深藏不露者方长久。人生的修炼便是从张扬到克制，从锋利到圆融。沉得住气的人最可怕。当一个人能如木鸡般平静，外界的风浪便奈何不了他。庄子的真意是在世间行走，却不被尘世困住。罗素曾说，庄子是东方最伟大的哲学家，他不是叫人逃避，而是教人自由。他让我们明白，得失可有，但不必执着；名利可求，但不必沉迷；人生可忙，但心必须静。在物欲横流的时代，庄子更像一剂清凉的药。读懂它，你会发现，原来最高级的聪明是糊涂，最深的谋略是淡然，最强的姿态是心如止水。做一个表面普通，内心通透的人，不争不躁，不卑不亢，看山是山，看水是水，最终活成一只翱翔9万里的大鹏，扶摇而上，不被世俗捆绑。这便是庄子的逍遥之道。如果你渴望打破常规思维的局限，在纷繁复杂的现代社会中寻得内心的宁静与自由，收获为人处事的至高智慧，强烈建议你去我的橱窗仔细研读《庄子》这部国学经典。庄子以其深邃的思想、瑰丽的想象，为我们展现了一个超越世俗的精神世界。它能引导你以豁达超脱的心境面对生活的种种挑战。
在迷茫时为你指引方向，于喧嚣中守护内心的安宁。研读庄子，犹如在人生的道路上点亮一盏明灯。祝你在探寻生命真谛的旅程中，收获从容与自在，领略生命的别样风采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点赞关注逸轩，我们下期见。